始等飞机。吃定了，连吃了1个半，将近2个小时。比上飞机跟下飞机还要欢，也太搞纲了。我那时候还是勇敢少女，那你现在是小卷。因为就觉得冬天，其实我是想要做那个巴黎画廊那一种。刚睡醒是吗？爸爸在玩什么？啊，谢谢，谢谢。他的脚，他现在坐在这。中正纪念堂很大有冰哥那里啊，里面怎么样？有没有看到阿公？有没有看到老公公？车场不是在前面。我突然发现我手上有点伤口，有点。它原本长这样。加油！终于出来了。你们很慢呢。搞笑，你最后1名了啦！就他们先玩，你也来体验一下，你就知道。你看你前面都没有人了。还好他们后面。你可以这样吗？超慢，超。你当时也加点油啊！你加油一下啊！加油加油加油！加油！他说你累了吗？他说你累了吗？那个人还继续我不说，哎，很累哦，不要嘛。你动啊，公公！他说你累了吗？会上这台车的都是不听劝的呗。谁在喵喵喵？香肠，你被放了。坐下，坐下。乖乖，乖乖乖。那你要一杯吗？好，我来一杯。你要淡的哈。好。谁好委屈？这个干嘛？干嘛？你哭哭啊？你哭哭啊？没事，皮皮。你在野餐是吗真的是嗨。 ？Hello Hello。 Hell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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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ello。
我有山峰啊！嘿嘿嘿，你要吃吗？哎呦，你去那里哦。哎，不行，要翻过来，要翻过来。你要吃吗？啊？那个是小波啊，小波，小波，来吃一口。啊妈，好好吃哦。打开。狗狗。放进去。狗狗。这是我的咖啡。好好喝哦，咖啡。你吃这个啊，好好吃哦。那个是谁 ？Hello， 偷看。那个是谁？波波。那是 Hello， 波波。Hello。要巧克力，可以，而且它有，我说白色比较好看，但是白色的都没有，但台湾好像3台都没有。可是你这个，那你影片之后是去哪边剪？它可以连到手机蓝牙，然后可以直接传过去。我现在的相机已经没有在跟用，虽然它还是有记忆卡了。那它画质怎么样？我还没放大看过它，那应该就是跟光有关吧？对。哎，这个。好辣，这个还没吃完呢。一般的应该是16吧？不是呢，我说21是那个比是要这个吗？这是什么东西？就是要再前一个人帮他用这个，这样。这是最新的东西。对，这所以我们今天要拍大头贴。对，还有另外一个，我现在先教你们，是这个蝴蝶结。这是蝴蝶，这不是爱心哦。你看不到荧幕 ，OK？它不能转上来哦。那你是自拍的时候也是一样。OK。你觉得有必要再拍就好了。现在拍一下走路啊。안녕하세요。会不会觉得我们是韩国人？我觉得。肯称拿。这颜色超级美。
哎，都可以。可以，我还这样两个人点头，可以。真的，这是小卷。你知道那个是什么了吗？我不知道，你会乱用。有关系吗？这本就是一个要掌握一个用法。这个是蛋卷头，我觉得我非常适合，出乎意料。好美哦！对呀、我怎么这么适合？我的妈呀！我的妈呀！我好适合。好，我觉得我够美了，很漂亮。他们呢？你要把外套脱掉哇！他现在要拖很久，那背心要留着吗？不要。你是阿德型，我突然会挡到你耶！好你看，可爱，好可爱的发型哦。BMW。哎，我可以 M 哎，你要 W， W。你要 B 呀、那我要去选。可是我就是 D 啦，对。对啊，所以我 W 可是 W 啊，懂。我现在才懂。有人现在才知道哎，装懂。W。第二张，王彦勋那个嘴好欠揍，杏仁冻。可以看，闻闻看啊，这个 Rolling。好喝吗？嗯。哇，好咸哦。你喜欢吗？是不是不太合你的口味？可以啦。我还喝绿好茶，好喝。绿茶冻现在有吃到开心果，开心果。很绿，很绿茶。안되겠어. 미쳤어? 미쳤어. W 미쳤어. W 要夹什么？我们的朋友待会要夹的是这一个，它是可以这样伸缩。没错，是一个手套。好的，我来喽。哎呀，难道什么颜色？蓝色是最温暖的颜色。它不是紫色吗？打开。打开？哎，是有胶带粘住，有啦。这边有点太脱了哦，要剪掉。这是好像是最丑的颜色哎，而 OK，且为什么它是软软的？它就这样套在手上啊才可以伸得进去。看起来还要使用。哎呀，看起来超级。触感好恶心。来，我们说一下韩文怎么说。毛不雅嘿，형 너무 야해. 毛不雅嘿。 너무 야해. 형. 好恶哦，而且这个要断了啦，미쳤어. 他敢一下就把它弄断。 미쳤어. 好恶哦。包包、戒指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什么？泡泡或是花花，泡泡或是花花，喜给尾着，花花。认真是花泡花，泡泡泡是黄色。我们现在，新朋友，而且我们已经有2个新朋友，我们现在已经有了5个了吗？叫什么名字？啊，就是再一次花花花是黑色的，它应该是橘色。要是再一个花花就是橘色。确定？不确定啊。哎，我们其实可以整套4款给买。哎，还是我们可以拿这个去给他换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不知道。去问一下。哦。耶耶，飞天小女警。出任务了。你都没有配音。有一个人没有穿蓝色，赶快穿。刚去买的。你手打到我这个。我要把
把它移过去。刚去买了399。哎，你有没有剪刀啊？我老是剪刀，我用打火机。当然要剪啊，不然不然你这样很丢脸。你可以买。好，结束。蛮好看的。它的色系有跟我们399哦。但是小。对啊。我这超 lucky。开始。妈妈。泡泡。什么不利啊？出痛。有一个出。我手要拿着。要吗？看不到。看画面直接这样。OK，Anyway，就这样。玩你的，还有什么？妈妈，妈妈，妈妈。好，还是这个狮子。你要哪一个？妈妈是喵。对。要妈妈对小豹妈妈，小豹妈妈的轻轻的哦，你看小豹去你旁边哦，它吃饱了，你来这里看它，看，喵。小豹，香肠，你要吃什么？受不了你！喵。妈妈。小豹，小豹。人有3级是哪3级？人没有3级啊。现代，Hello，妈啊，他来跟你玩呢。谁有美眉的？哦吼，忍不住，是这个吗？这是什么？美眉？这里还这个也可以吗？哇塞，你拔幸运草，你拔幸运草哦。哎，那还没。你拔小草，你拔这个是吗？幸运草。第一次看到绿世界这么多人的。我说他们要去哪里？我有。你要不要用走的？哇，好漂亮哦！哇！那一只在哪里？我去。东非免鹤。丫丫过马路了，丫丫去这边哦。丫丫去游泳。你看它会不会出来？它出来了。它出来了。它出来了。你要去哪里？你看它过马路了啦。哎，这边有一只过马路。这好小哦，好可爱哦。可以。世界上最大的鸽子。同时都有，但因为它比较胖，所以比较没有办法飞很久。你好。对。你好。这叫蓝冠鸽，它原产地是来自。你是会叫的吗 ？Hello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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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为什么这么哎，
好好看哦。马东，应该排哦。没有啊，去秒可可。你要吃那个汉江白吗？谁？宝宝哎，宝宝，看镜头。宝宝，喜欢呢，好好吃哦！Hello Hello。还这样有很多间粽子。咸的甜的分开。对吧？一点点吧。你要不要吃这个？我想吃这个，你有买这个吗？好像没有。圆圆的这个圆圆。谢谢。我们说夜市的排骨，每次都排到门口。我们去弹琴，走，有一个人会被吵醒吗？你的阿婆会被吵醒吗？干嘛有个哭？好，谁呢？A 是谁？波波，啊，波波在哪里？啊，波波，喂，你的头发好 fashion，波波，后面没有东西啦。